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章鱼车来袭。成功了，终于从大坑里出来了。太感谢你了，雷克警长。不客气，路上小心。嗨，小美。你好，雷。对不起，我弄脏了街道。哎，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城市清洁日，我们必须保证城市里干干净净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好的，小美，我现在就去洗澡。啊，很好，我也该去打扫公园了。想让城市干净整洁，哼！我偏要把城市搞脏搞乱，哼！章鱼车，该你出场了，哈哈哈！救命！我被粘住了。终于洗好了，我敢说我是这条街最干净的汽车。是谁？天哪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雷克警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有辆章鱼车在到处喷墨，这种墨汁又黏又脏。你们看。我们要赶紧清除墨汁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神吊车阿力，螺旋洒水车咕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长手臂，无穷力气，大车小车都吊起，需要救援，大声呼喊，超级汽车来帮你。大家都安全了，呼噜爷爷交给你了。小意思。旋转喷射，哗啦哗啦，上上下下都冲刷，加强威力，喷喷喷喷，大街小巷变干净。哈哈哈！呼噜爷爷，小心！站住，别跑！守护城市我的责任，加速向前追追追，小心小心左右躲避，超级汽车保护你。哎呀哎呀，看不见路，开启雷达滴滴呜，发现目标快快行动，是猪大王成功抓捕。哦，钓到了一条大章鱼。哦，大鱼大鱼哗啦啦，冲刷街道冲刷房屋，大雨哗啦啦啦，空气变得好清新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照耀城市美丽干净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每个角落亮晶晶。快看，有彩虹！哇！这个没用的章鱼车。还是我自己来吧，超级汽车，我要把你们废啊！这个坑还没填好啊！救
救命啊！危险的兔子车，兔子车干得好，不愧是我最伟大的发明。去把城市搅乱，让他们看看我有多厉害！哈哈哈哈！雷克警长，站住，不许跑！我命令你马上停下！你已严重扰乱交通秩序。讨厌的超级汽车又要坏我好事，哼，想得美！试试这个。什么？怎么变多了？糟了，这下怎么办啊？呼叫指挥中心！是雷克警长，请问你需要支援吗？街上出现了许多兔子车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哈哈，兔子车搞破坏，快快把它抓起来！不进车比礼物，一张大网抓住你。抓到了！兔子车一二三，跳上跳下满街跑，消防车最无敌，拿大水炮砰砰砰。打中了！受伤了。完成救护。你们别得意，兔子车接着变。兔子车又变多了，大家加快速度。别管，看我的。兔子车真奇怪，长长耳朵跑得快。无人机拖动着飞，发现目标追追追。加油！兔子车龟兔侠。从不见了，救护车飞得高，轻轻松松全找到。兔子车数量多，跑来跑去还超过，这边追那边追，一起追起来包围，全部搞定，合作愉快。讨厌的超级汽车，我还有更厉害的发明，你们等着啊！失控的赛车，热身完毕，今天的状态非常好。是吗？福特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当然是要挑战你了。来吧，看看谁的速度更快。切，谁怕谁？
松超过。看来我要加速了。怎么回事？福特，你的方向错了。我的身体不受控制了，旋风，快帮帮我！不好，这样太危险了，得赶快让它停下来！呼叫指挥中心。旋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智能跑车福特失去了控制，情况紧急，我需要支援。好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过速赛车旋风，超雷达警车雷车，大力神吊车马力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大家分头行动，避免碰撞发生。好。滴滴五，快快停下！十字路口有危险！轰隆隆，速度太快，小心别撞到！哐哐哐，伸出手去拦住路。不要冲，大钩子甩一甩呀，轻轻吊起来。谁来帮帮我？怎么停也停不下。谁来帮帮我？我也好害怕。让我来帮你，追呀追呀追上你。让我来帮你，不要再轻轻。前面正在施工，我们要掉进去了。我来帮忙。滴滴，超级车来了，发射大王拦住你，向后退，用力用力向上拉呀拉，快坚持不住了。哐哐哐，吊车来了，伸出手臂勾住你，慢慢的把你吊起，现在安全了，我得救了。谢谢你们救了我。你没事就好。嘿，福特，我们的比赛还没有分出胜负呢。来吧，比赛继续。你还是先修好自己再说吧。森林营救行动。好香啊！我宣布，嘟嘟车森林野餐派对现在开始。我着火了！好了，火灭了。什么声音？任何危险都不怕，无畏的消防车高迪来了。我刚才听到有人喊着火，还闻到了烟味。别担心，高迪，麻烦已经被我解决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可是。快走吧，快走吧！
走吧。不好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高迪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森林发生火灾，我需要超级汽车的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飞天救护车，安琪。装甲消防车，高迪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大火，大火，大火正在燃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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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森林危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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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快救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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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速向前，拉响警报，开雷达来寻找，第五第五，灭火灭火，大水炮砰砰砰，哇呜，他们到底在哪？我好像看到他们了。是怎么回事？都怪麦嘟嘟，他想吃烧烤，你们也吃了。现在不是争吵的时候，快跟我们出去。浓烟，浓烟，浓烟，到处蔓延。迷路，迷路，迷路，失去方向。大树，大树，大树。不断倒下，救援，救援，救援，需要救援。张开翅膀，来到你的身旁，我来帮忙。开启雷达，找到正确方向，我来带路。抬起水泡，一边走一边喷，大火灭了。救了！对不起，给你们惹了这么多麻烦。幸好及时控制了火势，没有造成很大的损失。以后绝对不可以玩火了。我们知道了，对不起。失业的垃圾车，胖嘟嘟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小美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，你看。啊，奇怪。洒水车爷爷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小美，你来晚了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今天早上天还没亮，就来了一辆垃圾车，是他把所有的垃圾都收走了。哼，哪来的垃圾车，抢走了我的工作。是我发明的怪兽垃圾车，嘿嘿，去吧，把所有的垃圾都还给他们。啊，到处都没有垃圾，看来大家不需要我了。
么事了？天空在下垃圾雨，你们看。原来是怪兽垃圾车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分类垃圾车蓝红灰绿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房顶上、树上、池塘里到处都是垃圾，我们该怎么清理呢？如果这些垃圾能聚在一起就好了。哦，小事，瞧我的。城市里面脏兮兮，到处是垃圾。我是铁臂挖掘机，举起大铲子，哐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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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街小巷的垃圾收集在一起。好棒呀！垃圾堆成一座山，大家别慌张，我们一起来清理。垃圾分开装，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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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垃圾全都看不见，街道变干净。快看，那边还有垃圾。哦，是怪兽垃圾车。前面的，快追！天空下起垃圾雨，大家要小心。左边右边来包围，一起困住你。看我的石头！咕噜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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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噜噜噜，大把石头困住你，喷不出垃圾。垃圾垃圾都清理，城市变干净。大家辛苦了。真假洒水车，啦啦啦啦啦！嘿，秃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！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呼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呼噜爷爷。呼噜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。怎么回事啊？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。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，要赶紧抓住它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泡泡水花呀花，汽车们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，别担心，我来了，泡泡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了。救护车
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。跑跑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第五第五找到了。站住，别跑！加量发射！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寻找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跑跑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，怎么不见了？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找找右找找，跑跑车冒出小泡泡。被我发现了。洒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泡泡。跑跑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守护朋友。哦，我的巡逻工作开始了。嗯，美食车亚米又在做什么好吃的？哦，是甜甜圈。亚米做的甜甜圈最好吃了。我好喜欢亚米啊。嗯，亚米真是个不错的美食家。完成。酷宝太棒了。哟，不愧是最棒的工程师哦。一切都很美好。哼，我觉得一点都不美好。你们汽车不应该说话，也不应该是我们的朋友，你们只是工具。哈哈，看我的无敌铁皮车，让我天才麦特博士来统治你们吧。出发。别掉下甜甜圈了。你是谁？不许动。雷克警长，你实在是太吵了。不过我有办法让你安静下来。可恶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需要帮助。小镇上出现了奇怪的铁皮车，被他击中的汽车都失去了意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？情况紧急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超级汽车要出发，出发出发，不怕任何的危险，不怕不怕，守护城市安全，拯救我的朋友，请相信我们。无敌大炮准备好，朝着目标的方向，炮弹炮弹发射，砰砰砰砰攻击，全部被抵挡。我的水炮弹对它没有作用。
不好，他来了！我来吸引他的注意，你们去救人。丢丢闪灯光，警车加速向前跑，左边右边转弯，躲避你的攻击。哎呀，打不倒！我来拯救朋友们，快点快点醒一醒，大家保持冷静。不是工具，我们有生命。发生了什么？能量升级！你们一个都别想逃！这下可怎么办？德迪，攻击他的激光炮！加油加油，我变得更强大，快速瞄准，朝目标发射。你的武器被击中，失去了力量。汽车在运行，守护了正义。超级汽车在运行，让世界更美好。泡泡灾难。我的洗车店开业了，今天洗车免费！哇，免费！到了，快来排队吧！嘿嘿，大家在这干什么？听说是免费洗车。哇，这么好的事，我可不能错过！喂，你们刮花了我的油漆！对不起。啊，你们小心点，差点撞到我的宝宝。啊，对不起。喂，老兄，你是不是插队了？你可别乱说，好好排队，别浪费我们的时间。滴滴滴滴滴。今天排队的汽车真多。外面发生什么事了？大家别吵了，快停下来！妮娜，你快看！糟糕，我忘记把清洗剂拿下来了。快跑！快跑！救命！哎呀，现在可怎么办？呼叫指挥中心！妮娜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洗车店产生了大量的泡泡，已经开始淹没街道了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出宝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快消失！发射水炮弹，用力用力冲冲冲，街道畅通了。前进！汽车汽车在哪里？被泡泡淹没。行人行人在哪里？困在泡泡里。我们分头行动吧。好的。伸出我的大铲子，对着泡泡挖呀挖，挖呀挖呀，挖出两个小汽车，一辆公交车。哇，弹我的大车轮，跳进泡泡里，哟吼，大家
上、树上、花园里，还有好多好多泡泡呀！大家都来帮忙，让泡泡消失吧！泡泡泡泡快消失，用水冲一冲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轮子踩一踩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挥挥大尺子。泡泡泡泡消失啦，到处亮晶晶。不小心了，真是抱歉，给大家惹麻烦了。没关系，妮娜。对了，今天还有免费的洗车活动吗？当然有，不过要好好排队呀。梦想狂欢季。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长长鼻子，长得像大象，大大钩子，充满了力量。哦，哇，阿力，你看起来就像一个歌手。当歌手是我的梦想。对了，旋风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，当然是成为最快的赛车了。只要努力，我们的梦想都会成真。梦想？哼，我的梦想是打败超级汽车。看看我最新的发明，绵羊车。咪，去吧去吧，让大家产生幻觉吧。看哪，我找到了恐龙蛋。大怪兽，来和我战斗吧。啦啦啦，我晒掉我的垃圾车。小心。大家都怎么了？呼叫指挥中心。为了活，开心活，你们看，大家变得好奇怪呀。这是不好，是麦特博士发明的绵羊车，他的眼睛会让大家产生幻觉。可是阿力，你怎么没事呀？我也不知道。一定是阿力戴了墨镜，绵羊车催眠不了他。原来是这样。阿力，制服绵羊车就交给你和安琪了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士吊车阿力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哦，小心。库洛爷爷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画画呀，这可是我的梦想。哗啦啦，梦想梦想，哗啦啦，变成画家。哗啦啦，我爱画画，画呀画呀画好啦。哎呀哎呀呀，那是你的幻觉。哎呀哎呀呀，快点醒一醒。我在干什么？呵呵，嘀嘀咕，梦想梦想，嘀嘀咕，拥抱海洋。嘀嘀咕，我爱冲浪，冲呀冲呀加速啦。哎呀哎呀呀，那是你的幻觉。哎呀哎呀呀，快点醒一醒。我怎么在这儿？飞呀飞呀，嘟嘟嘟，梦想梦想，嘟嘟嘟，张开翅膀，嘟嘟嘟，飞上云朵，飞呀飞呀，我来啦。哎呀哎呀呀，那是你的幻觉。哎呀哎呀呀，
太危险了，大家都被困在了幻想里。嗯，加速救援吧。大吊车伸长手臂，哐哐哐，救援救援。救护车张开翅膀，飞呀飞呀，唤醒你。呼啦呼啦啦，幻觉快消失吧。呼啦呼啦啦，大家醒来啦。绵羊车，现在该轮到你做梦了。咩咩咩，梦想梦想。咩咩咩，精彩想象。咩咩咩，变成小羊，一蹦一蹦跳呀跳。抓捕大行动。行动！上！上！快上来！嘿嘿，要发财了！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哥哥你看，是小偷在偷东西。可不能让他们跑了。对，一定要把他们抓住。让我们召唤超级汽车。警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小偷三兄弟半夜偷东西，爬上又爬下，没有人注意，钻石珠宝和金币全部装到口袋里。你们背包我哟，是警车，快跑！等等我，正义的警车，城市守护者，谁在做坏事，把他抓起来。第五第五，我来了，小偷小偷，别想逃。完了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飞逃跑！跑！不好了，小偷不见了！这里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清，怎么抓小偷啊？小偷实在是太狡猾了，不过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没错，我们要保护大家。超级汽车升级。超雷达警车，警车有雷达，像很多眼睛，黑夜不用怕，也能看得清。无论小偷在哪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看你往哪逃！那还有一个小偷，站住，不许跑！小偷跑得快，向左右向右，警车要加速。向前追追追，瞄准目标快发射，小偷抓住他！嘿嘿，
这回你跑不掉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贪吃的货车，箱子又多又沉，我们该怎么搬到新家去呢？阿布，你需要帮忙吗？我们要搬家，可是东西太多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多啊，可惜我数不完了。对了，让我们的超级汽车来帮忙吧。嗨，你们找我是有什么好吃的吗？大箱子，小箱子，摇箱子，碰箱子，重箱子，蹦蹦蹦蹦蹦蹦，我们要到哪里去？蹦蹦蹦蹦蹦蹦，谁能搬动我们呀？我很大，我很小，我很高，我很胖，我很重哦。蹦蹦蹦蹦蹦蹦，一二三四五，蹦蹦蹦蹦蹦蹦，我们要搬家。超级货车，出动！我是大货车，我有大肚子，吭哧吭哧，重重的货物靠我来搬运，吭哧吭哧，要搬家请找我，大大的重重的全都没问题，吭哧吭哧，还剩下一半，大货车加油，我还没吃饱呢。我是大货车，我有大肚子，吭哧吭哧，每天跑到东，每天跑到西，吭哧吭哧，要运货请找我，箱子们还好堆，全部装进去。吃饱出发喽！太好了，我们要去新家啦！谢谢你，超级货车。你喜欢灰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货车，神奇的搅拌车。哥哥，我们的秘密基地快建好了吗？就剩下一半了，开心虎，再来点水泥。好嘞。嘿，糟糕，水泥没有了！这下可怎么办呀？就差一点了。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帮忙吧！嘿嘿，你们好，我是水泥搅拌车，我会变魔术哦。真的吗？我想要一个超级大蛋糕，你会变吗？这个嘛，不行。那你可以变出水泥吗？嘿嘿，这个没问题。我是水泥搅拌车，大轮子大滚筒，大大的轮子行驶稳，圆圆的滚筒不怕沉，咕噜咕噜转起来，超级水泥搅拌车，会魔术好神奇，硬硬的沙土装进去，软软的水泥变出来，超级水泥搅拌车变变变，沙土沙土别慌张，水流陪你来冲凉，山野山野刷刷香，转动滚筒搬呀搬，沙土水流手拉手，一起来跳蹦恰恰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水泥水泥就出现，建成奇迹的时刻。水泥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再来。沙土沙土别慌张，水流陪你来冲凉，
山也山也刷刷响，转动滚筒搬呀搬，沙土水流手拉手，一起来跳蹦恰恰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水泥水泥就出现，建成奇迹的时刻，成功了！哇，好多水泥呀、啊！神奇水泥搅拌车，能把沙土变水泥，好神奇！大大滚筒有魔力，盖房修路需要你，需要你！哇，你是最棒的魔术师！那当然，嘿嘿。超级水泥搅拌车，谢谢你！你喜欢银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水泥搅拌车。